17年前你做过什么？需要我重复一遍吗？就让这一切在今天结束吧！芥子木，2030年，我回到了过去。那姨妈还活着？姨妈，你最近真的很不对劲，难不成你穿越了？大家好，我是乔伊。乔伊，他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现在，我要去做我该做的事。芥子木，杀叶子木，真的还有必要吗？当你想占据主动的时候，永远不要把枪递给别人，尤其是我。